屋大游行才开始，自己人就不合群，激进党年轻成员跟国民党成员一言不合，差点打起来。你推我，我推你，现场远景紧急架开双方，而指挥交通的远景也很头大，因为游行队伍一上路，马上让开车驾驶很不满。游行路线横贯巨蛋商圈，透过空拍画面也可以看到，上千人的队伍走在车道上，尽管十分壮观，但一旁车道上的汽机车也都被迫慢下速度，看得出驾驶骑士脸上三条线。中不乏南部家长带着全家大小上火线喊口号，这位小弟弟把反空屋旗当披风甩旗上身，还有小朋友戴上口罩眉头深锁，像是在烦恼南部的空屋问题该如何解决，想要更好的空气品质啊。对啊，因为天空每天都灰灰的，然后 PM2.5 非常的高，甚至还有人奇装异服，市议员一身圣诞老人装，手上拿一大串代表不同污染物的气球，还有这位先生一身大红色妖怪装，跻身游行队伍中十分抢眼。这空屋比妖魔鬼怪还可怕。南部反空屋大游行选在最热闹的巨蛋商圈，齐声大喊“还我呼吸权”，强烈要求小英政府拿出具体解决空屋的办法，还给南部民众一片干净蓝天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